未来势必转向包租代管哦。我这边也预言哦，未来政府的政策势必会大幅转向包租代管。就是说，如果你是包租代管的从业人员的话，你们市场会变大哦。这个是政府没办法，只能让你们做。事实上，内政部也已经说就是要这样干了哦。他只是现在不敢明讲，要全面停盖社宅，直接转向包租代管啊。哦，那我猜测没办法，我自己盖不出来啊。社会上就有一堆空屋，对不对？那看也知道是要怎样，看也知道是要叫这些空屋拿出来当我的社宅，这样我就搞定了哦。我的，这个一生不用4万哦，13万直接都可以远远超过。好，来下一步哦，这我乱讲的哦，空屋税哦，空屋税这种东西，其实现在已经有变相的惩罚了，就是说你一个房子在那边，你又没有直系血亲的户籍放在里面，你又没出租的话，那你就是要用那个什么税哦，非自用住宅税率哦，那个就是3点多%。